还不叫警察了。马路上停了一辆计程车，但会让目击民众急着报警。原来是当时车顶躺着一名男子，而且怎么叫也叫不醒。再叫他下来，他不下来。他怎么爬上车上去？跳上来了、啊。他跳上来。对啊。他们吓一跳。我吓一跳啊！这起当街拦车硬躺车底的离奇意外，17号上午8点半左右就出现在基隆市区的义二路上。由于担心危险，吓得驾驶根本不敢乱动。但由于当天是补班日，一早就有汽机车从旁边呼啸而过，还是让路过民众看了捏把冷汗。你有病啊！你有病啊！他一点情不顾啊！他都不曾这样子过啊，第一次啊。原来躺在车顶的林姓男子住在附近，由于最近心情不好，外出时突然跳上别人的车顶耍赖，也吓坏了附近民众。上不下来？快点，快点下来！还好不久后，警方赶到现场，以优势警力软硬兼施，才将他劝离下车。来，躺好。不好意思啦，刚问你。最后，妈妈道歉赔钱，警方也帮忙叫了救护车，将他送到医院休息观察，才让事件顺利落幕。不过，由于这名男子已经年约20几岁，只因心情不佳就当街赖皮，除了让家长担心，还一度造成交通打劫，影响用路安全，也让不少民众看了只能频频摇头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